地表突然裂开，直通地幔，深不见底的裂缝如同地狱的咽喉。炙热的熔岩和剧毒的蒸汽随着裂缝扩展，从地底喷涌而出，吞噬了曾经繁华的超级城市和大地。地震、海啸、火山喷发接踵而至。那一天，地球仿佛被彻底激怒，瞬间化为地狱。气候控制器失效了，原本平稳的气候骤然恶化，地球陷入末日风暴。曾经引以为傲的科技和文明，在这场灾难中化为乌有。那次灾难带走了近100亿人的生命，只有极少数人类幸存。